明天演出你当一天猴吧，天天往屁股上抹口红有点刺挠。我屁股太大费口红，我给你选了一个不刺挠的。这扯吧，我好像还得谢谢你。不用谢，都是为了工作呢。哎，你看咱们这大品牌啊，这不绿的吗？这紫的，这色儿也不行啊。你往下滑，你看这个多红啊，那个。这个不行啊，这个。拉倒吧，别买了。多好啊，那个。怎么的呢？1块钱6管，这得专心的刺呢。Thank you.